后来2000年因为三一分裂嘛，就被捞到了选上总统的时候，你不要忘记他在选总统的过程当中完全不敢讲台独。后来因为他执政彻底失败，他为了解救他的政治危机、领导危机，他为了不让民进党的人唾弃他，所以他只好把他拉高到一个敌我的层次，说这是台独，这是一边一国。所以我们为了建国，我们为了台独，贪污是小事情啊，不重要。对，我贪了这么多钱，套句陈信宇讲的，我是为了台独建国基金啊，我这是革命性的行为啊。从此让民进党从一个闽南沙文主义的政党转向台独的政党。当台独变成敌我化、变成工具化的时候，那它就下流化。台独再也没有办法回到它一个纯洁的纯正性，而是完全变成政治工具，用来斗争，用来当遮羞布。所以陈水扁亲手毁了台独这件事，还真的不是讲假话。